有位小姐姐私信我说想吃咱家老婆脚，让我吃个给她看看啊。今天来了啊，刚刚做好的酱爆的，看一下，里面黄断里面了，吃个大脚。太香了。今天啊，咱老婆脚今天搞活动，给你们介绍一下啊，看一下我们家老婆脚一包是每包都是半熟的啊，这一箱啊是6包，一包是半斤。今天下单送1包，送2包，送3包，一共是9包，只要2个9，还给你包邮送到家。如果你也想吃，下方小黄车了解一下。